，no sir no sir， 我上怎么讲？干嘛呢？来，各位，我知道大家很期待，好不好？所以呢，我们就马上拿出大家喊非常非常久的一个东西，就是我们这一把燕瑞剑狼烟，好不好？哦，神代兄妹里面妹妹专用的这把剑啊。然后呢，我先跟大家补充一下，我这个是日版第一批的，然后我也是买炒过的价格，好吗？我基本上购入价是3600多，第一批的量真的太少，这个在日本现在目前非常非常贵啊。但是第二批来之后，价格应该会再降一些啦。其实这上礼拜就到了啊，但是上礼拜的话，刚好我们的礼拜四来了，所以让礼拜四先插播一下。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来帮大家补一下这把。然后呢，这一这个盒子啊，基本上就算是胜任常规的一个盒子啊，就是属于那种长形盒。因为呢，这次 C 把里面的所有角色都是以剑进一个变身啊。这边的话，就我们一个 Emodo 的一个 Kamen Rider 形态啊。这一次 C 把皮套真的都设计的超级好看哦，我真的超喜欢 C 把的皮套，非常精致，非常华丽啊。然后呢，我们从这边就会看到我们一把燕瑞剑狼烟啊，昆虫大百科。昆虫大百科是新规的书，等一下跟大家说明。这边的话就可以看到我们的 Emodo， 基本上魂线最能体现的地方都是它背面的合绘啊。它这次背面合绘就是非常简单利落，我们 Emodo 在这里，然后呢，他拿着他的燕瑞剑狼烟，并且挥砍出了一个动作啊，周围缭绕一些金色的一些剑气啊，这样的一个设计，简单利落，非常爽朗的一个合绘啊。那我们讲完之后呢，开枪。意外大把，我以为它会很小很小一把，就还不错。好，那我们就稍微整理一下。这个就是我们这次燕瑞剑狼烟所有的一个内容物，好不好？我刚才把它整理完之后，我发现其实这一把剑做的还不错嘿，我觉得这把剑做的算是生里面可以排到前3的一把吧，我个人感觉啦。所以呢，这把剑的素质让我觉得蛮意外的，好吗？虽然它价格有点偏贵就是了。然后呢，我们现在稍微来看一下这把剑，然后呢，看完我们再来看我们的昆虫大百科。这一次这把剑啊，就像设计有点像是西洋长剑的那种感觉嘛，有护手啊，比较细长刀刃的一个设计啊。这整把设计也是属于那种非常女性化的设计，感觉就真的是给女生使用的一把剑啊。这一次这把剑的配色啊，采用褐色加一个金色的配色啊，我觉得非常古典的一个感觉。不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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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剑刃部分的话，就像跟往常一样，就是采用一个软性材质啊，以防有人这把把自己的朋友给捅晕，就像这样设计是非常合理的一个设计。下面这个褐色是属于塑胶成型色啊，但是上面金色这部分啊，它有给你一些珠光漆的涂装，看起来真的会有那种贵族所使用一把剑的那种设计啊。剑的这边有刻着胜任文字的一个日语罗马拼音英文象形字啊，这整个刻得很漂亮，不错不错。这一区的话，基本上就是存放我们奇幻驾驭之书的一个地方，然后变身时基本上就要将书给放进去进行一个变身啊。然后呢，我不知道大家发现一点，你会发现它这边的话有类似那种管线的一个构造，但是它的管线啊，它设计的方式很像一个藤蔓在攀藤这把剑啊。然后呢，这边的话有一个金色涂装的结构。这边的话也有，就有点像是剑的一个刀弹的部分。再就是它的握把跟它的护手的部分，它握把部分这边一样给你一个金色的涂装。重点是这边，它护手这边啊，还有一个电镀金的一个骑士 logo 啊，因为它是用烟进的变身嘛，所以它身边设计的话非常像烟的一个感觉，还附带一个小小的爱心啊，因为毕竟是女性骑士啊。这次 C 版里面，我个人最喜欢就是上面这些骑士 logo 啊，非常个性化的一个特色啊。我个人觉得哥哥跟妹妹啊，我比较喜欢妹妹这一把，设计非常非常华丽啊。再来是我们这次全新的一个昆虫大百科，我要先说一下啊，这本书是完全新规，过往书不太一样。然后我们先看到封面这边，封面这边基本上也是新规设计哦，它的书的话变得更加大本一点点1咪咪啊。你们发现它前面第一页啊，这本书稍微大了一点点。然后呢，侧边这边啊，它基本上是采用类似土金色的一个配色，因为毕竟还是要跟传说骑士做个区别，所以它侧边这边基本上也是新规的一个配色。它书的内页啊，基本上也是属于那种金色的一个配色啊。然后呢，因为它都叫昆虫大百科嘛，所以它属于生物类别的一本书。背部这边啊，也是金色的，好不好？好，那我们现在稍微按一下。跟剧中一模一样，赞赞赞！ OK， 基本上压下面只有一种音效而已。然后我们从这边也可以看到一个日语罗马拼英文象形字的一个胜任文字。然后这边的话基本上是非常多的一个昆虫啊，因为它是昆虫大百科嘛。它就像这边还很贴心，还跟你说这是什么昆虫我们稍微压一下。我要先说一件事情啊，这一次这本书声音真是大到破表，怎么会那么大声啊？基本上在这个状态的话是只有搭载一种声音，然后没有任何的台词，跟大家说一下。好，那我们讲完之后呢，很新。
样子就变身完毕，好不好？赞！把这填满之后，真的变得非常漂亮一把剑啊。然后我们这话就看到 Emoto 它变身的一个状态啊。这一次这个图绘真是绘的很好看啊。然后这边一样有个圣人文字的一个说明，这样稍微给大家看一下。因为由于它是属于生物之书嘛，所以呢，它的书本上一定会出现骑士的脸啊。我们现在稍微听它的一个斩击声，非常简洁利落的一个斩击声。这个斩击声我非常满意啊，非常简洁利落，又不失锋利感的音效啊。我们稍微再变一次，听一下它的音效啊，因为呢，它可是稀有的女生变身音效啊。这个时候拿下来的方法很简单，盖起来，然后压这边，就可以将书给取下来了。然后呢，再开始我们先吹一下书。部分我觉得设计的非常俏皮的感觉，就感觉有点像是一个仙子在四处游荡那种感觉。然后呢，这把剑变身音效就跟我刚才讲一样嘛，最大的卖点就是它的女性变身音效。在 Kamen Rider 系列里面，女性变身音效是属于比较少一点啦，但是近几年有越来越多的趋势，就是礼拜子没有意外，应该也会有吧。所以呢，我个人觉得，如果你特别喜欢女性的一个变身音效的话，这把算是蛮值得收的一把。然后呢，基本上这个的话是有搭载3种专属的一个必杀技，按压1次、按压2次跟长压3种必杀技啊。第一个的话是女生，不错。然后呢，换第二个，他第二是切换成男生，他带金真的超带感，你知道吗？这个必杀音效都有做专属一个特化，我觉得这个很棒。然后呢，我们再升超必杀技。哇，这一次的必杀弹也很赞。以往圣刃必杀技，我个人觉得会有点偏无聊，因为呢性质会有点太像。但是呢，这把好威哦，3种必杀都有做专属化，普通必杀跟超必杀技，基本上他们的代金也有做调整啊，这个点值得嘉许。而且重点是音乐真的是好听。这差不多就是我们的 Emoto 它能使用到的一个全部玩法。但是呢，我要先说个点哦，这把圣剑跟过往那些圣剑有一个很大的区别，就是它有搭载别册音效，好不好？长压，有没有搭载别册音效啊？有搭载第2变身音效，就是你拿随便一侧进行一个变身音效，这算是其他剑士都没有的东西哦。因为呢，就像在剧中里面啊，这把剑就像跟昆虫大百科绑得非常之死啊，看得出来所有音效都是建立在昆虫大百科之上。但是在这里它就有搭载一个新的音效给你做游玩，好不好？不会让你所有音效都是长得一模一样，还有必杀技也都长一模一样，这个点真是值得嘉许一点。然后呢，我知道一定会问，如果用传说骑士变身音效会长怎样？我们试试看。一模一样，好不好？因为呢，它只是单纯切换音效，没有带任何读取功能，所以呢，不管你插哪一本书，就是你要自己选择音效进行一个变身，跟大家补充一下。然后呢，当然除了这变身更改之外呢，它也是有搭载一个专属于这个形态的一个必杀音效，好不好？我们稍微听一下啊。
变得使用这一把剑的名字做一个必杀词啊。赞赞赞！必杀的名词是有做完全替换，跟昆虫大白是完全不一样的。然后呢，这边多补充一点哦，切回去的话，它有一个音效。再切回去就会跑出这把剑的一个名称啊！以上就是我们这次燕瑞剑狼烟的开箱。我个人觉得这把剑其实说起来蛮惊艳的，它搭载了其他圣剑没有的一个共通音效的一个声音搭载，好不好？就是可以让你去联动其他书本的一个系统啊。如果硬要说有什么致命的缺点的话，就是没有搭载我们 emodo 的一个语音啊，这算是很可惜的地方。如果它有搭载一个 Henshin， 可能会好一些啦。如果你很喜欢女生，或者你很想要把这把全部收齐的话，基本上你就可以考虑收这把剑，好吗？如果喜欢请把这video每周不加见，拜拜。